来念歌咯。昔时贤文花女谆谆，故事拄啊讲到廖添丁红过来到德山地。这个土地过去上侪人讲的话，你还会记得偌济？我的车行到伊就阿妹伊就丢，哎哟崩空啦！礼拜日文昌你来去找我的姑娘啊！哎呀，好有气，好有气，做不来事。麻花糖啊，米糕凉面臭豆腐，大肠面线花包素心汤，鸡肉饭萝卜饭面。泡一杯咖啡，兄一锅茶，医疗也来坐。讲戏出，烧交陪，甲历史约会，找找故乡的爸母话。暖暖站门客，咱的故事探万地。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，站门客电台制作，公司主持。饭面烧鸡肚看连汤，牛肉面肉粽肉丸真好食。清朝光绪年间，淡水厅台北水灯卡，也就是即阵汐止这个所在，带一位姓李的善请秀才。10年寒窗无人问，敢若想要一举声名天下知。规工骹手无咧震动，秘踮册房内面拼命咧读册。经过10多年的苦读，皇天不负苦心人，真不容易，互伊通过岁试考试，摕到生员，也就是秀才的资格。李秀才，恭喜恭喜恭喜你考到秀才咯！啊，多谢多谢。真牛真牛！听讲过来要搁拼机人哦。啊是啦，我已经准备几道档啊，当然嘛还阁继续拼啊。实在无简单，咱庄啊，阁毋捌有人考过机人，你是头一个呢。对啊，你着要好好考，替咱水灯卡拼一个好名声。哈，无问题啦，我一定会考出好功名，互咱水灯卡出头天啊！水啦，加油哦！加油！落啦落落啦落！过无偌久，李秀才就欢欢喜喜选一个黄道吉日，告别如花似玉的水母秀姬，准备要坐船渡海，去当时福建省的省城福州市来参加乡试。手机，我这段路去福州，可能要几6个月才会当回来。我无伫厝的这段时间，你要好好保重。相公，唔免烦恼啦，我会照顾我家己。你好好拍拼，考一个好功名，转来较要紧啦。手机，你放心，我等迄天已经等真久啊。我有信心，一定会当通过乡试，考到举人，衣锦还乡。相公，我会逐天甲公阿嬷烧香拜拜，祈求你会当考到功名，平安倒转来。手机，相公。这个李秀才经过风浪之苦，拼过乌水沟，来到福州城赴考，心内想讲一定倒顶年间清廉，就会当考调举人，
衣锦还乡，想袂到命运参与做对头，入围考试的结果是名落孙山，奇人无望咯。唉，真正是想袂到，竟然考无掉。我实在无面回去故乡啊。毋过啊，若要阁考，爱阁等3冬啊。李秀才知影家己是一个懒心的读册人，手无法度摕，肩胛无法度担，粗重的工课无法度做，想要踮福州城半工半读，都要阁等3冬，实在是有困难啊！唉，事到如今啊，嘛只好面皮叫我交交，转来台湾才是头路啊！李秀才毋惊见笑，佮坐船转去，为好尾，也就是即阵的淡水港上岸，一路暗淡无元气，对故乡水灯卡的方向豆豆啊行去。近乡情境怯，不敢问来人。炎天赤日头，寒水撮撮流。唉，这透中昼实在是热甲互人自赞袂掉啊！我看先来去树仔骹较阴闷的所在小休一下啊。迄时风微微啊吹来。李秀才目睭所看到的是一片青冷冷的田园，潮浪一涌一涌，不知不觉暑气全消，人舒爽起来，就踮树仔骹拄久，伫遐困一困，互鸟仔声叫醒的时，已经是日头车西的下晡啊！哎呀，我才拄一时啊，哪会念伊日头就要暗啊！李秀才心有淡薄仔急，想要赶路转去。雄雄看到树仔骹水田边有一只田螺，拄拄啊为壳仔内爬出来，踮水田内面生倒来细只田螺仔囝。风吹过来，田螺仔壳亲像一只小船，顺风漂流。我平常时啊，敢若捌听过人咧讲，田螺吐囝为囝死。想袂到今仔日亲目看到田螺生囝。李秀才煞对田螺母囝产生同情，赶紧走去将田螺仔壳捡起来，放踮伊的身躯边。啊，这个李秀才心肝真好，叫阮这大阵孤苦无依的母仔囝。是阮的大贵人呐！田螺吐囝了后，随个软入去壳仔内，伫咧水田内面飞来飞去。古早人讲，晴时宇宙大，寒时天地宽，万物静观该自得。有影就对。莫怪孔子讲我不如奴仆，我家己平常时啊。敢若知影读诗册，将来毋捌亲像此时心寒意静来静观万物。快点啦，今仔我袂赴转去啊，归去有踮遮看一下啊，较有咧。李秀才久踮遐，不知不觉人煞去互神去。过一大久啊！目睭擘开，看到田螺爬过的涂骹，出现四撮歪歪斜斜的5字仔诗：倒头不雅俗，忧心不细心，好心食必尾，白倒坑三心。嘿嘿嘿嘿嘿嘿。田螺5字仔写完，随米入去稻仔内消失去。
哈，倒头不夜宿，忧心不洗身，好神食必尾，八斗坑三神。机关藏伫仓库，别有缘故。李秀才感觉有怪奇咧，遂将这4句5字仔诗念了搁再念，甲伊记点头壳内，然后继续向前行。来到干道的渡船头的时，天已经暗迷蒙了。李秀才想要暂时踮肚仔头过暝，但是伊雄雄想起下晡时水田内面的田螺所写的第一句5字啊，倒头不夜宿。李秀才一时头润润，手颤颤，心内暗惊疑。这奇特别有天机，袂使无信。今仔日仍暗，袂当留伫遮，要是赶来去北投的客栈休卡过暝较妥当。李秀才怎啊改变主意，佮向前赶路去北投，到了3更半暝，才来到客栈休困。哎呦，侥幸哦，侥幸哦！昨暝雄雄落一阵大雨，做大水，渡船头规个去互大水冲走去啊！啥物？规个互大水冲去啊！这声食辣啦！啥物他食啦尔？惨惨惨哦！厝规个拢去互流去，死偌济人咧！哎呦，阿弥陀佛咯！真正有影出代志啊呢！哎呦，好佳在天公伯也有保庇，要无性命就乌有去啊！是讲，遐互大水淹死的人，实在真可怜。早若知影，迄只田螺讲的话，遐灵性，我着去甲因通报渡船头遐个人就好啊！毋过啊，话讲翻头，这是天机，无法度预测，实在也是无可奈何啊！倒头不夜宿，忧心不洗身，好神食必尾，八斗坑三神。头句倒头不夜宿已经应验啊，另外3句毋知又搁暗示啥物呢？李秀才一路行一路想，想来想去，想袂出要点拄啥物弯歌。行也行，停也停，经过弯弯翘翘的小路，为透早行到日落西山的黄昏时，李秀才才转来到水灯卡的厝。秀琪啊，我转来啊！相公，相公，你转来啊？秀琪啊，我转来啊！相公，你是安怎啊？发生什么代志啊？我考无过啦，我落榜啊，无考到举人，我实在无面见你啊！原来是安尼哦，相公，不要紧啦。人讲胜败是兵家常事，活倒搁爬起来，反正3年一梦，3冬后搁去考，也有机会啊。秀琪，你实在是我的好家后，一世人会当找到你，真正是我前世修来的福气。
佮等我3冬，我绝对袂互你失望的。相公，手机。古早人讲久别胜新婚，有影翁仔某久别重逢，特别的甜蜜。因某秀姬替李秀才去灶骹兄一桶烧水，赶来浴巾仔要互李秀才好好啊洗一下身躯。李秀才衫裤脱掉，就去灶骹点电啊火，伸手一摸，无张甜，煞将番仔油顶车倒落去。身躯淋甲拢是番仔油，打害咯！规身躯拢是臭油味啦，要安怎洗才会清气？当李秀才伫遐气心劳命怨叹的时，伊常常想起田丽写的诗句：有心不死心。哎呦呀！啊，田丽，有心不死心。啊，即阵我规身躯拢是番仔油，啊，有心不死心，就是袂使洗掉。这是啥物道理咧？煞落又阁想起昨杜准头灵验的代志，其中必有蹊跷，袂使无听。李秀才赶紧穿衫裤，忍受臭油味，转去房间。这时阵，因某秀姬伫咧间仔尾听到声音，走来房间探问发生啥物代志。嘿，相公，你毋是要洗身躯，哪会走来摕伫房间？煞毋知，煞毋知，李秀才本地想要原原本本将昨田丽写诗的代志讲互因某知，但是顿一下啊，随改变想法，话到然后又阁吞倒转去。这款无头无脑的代志讲出来，无人会信。啊，若传出去，厝边头尾一定甲我当作是笑亏的。相公，你是安怎啦？无啦，人较疲劳啦，无想要洗啊，我先来困啦。好啦，你要困先困啦，这桶烧水就互我洗啦。啊无，遐遐济茶无洗，真拍算啦。李秀才踮面床顶变来变去，想起田丽写的5字仔诗，昨已经互伊逃过一劫，这番毋知又阁是啥物劫数咧。面床头变来变去，困也困袂去，倒里目睭皮一直咧喘袂停。我捌听人讲，男盗女正，喘倒蕊是歹结条，但毋知是啥物歹事要来的。经过一段时间了后，是讲手机哪会无动静？一个身躯洗遐尼久，我来甲看卖咧。李秀才雄雄起摇疑，心内有淡薄仔紧张，赶紧起床，衫仔揽咧，拼来浴巾仔头前，大声喊：“手机啊，手机啊！”点吱吱，无声无息。李秀才耳仔倚伫门听，含氧水的声音都拢无。怪啊咧！古怪，规个浴巾仔哪会暗飕飕？哎呦呀！是去搭到啥物啊？李秀才的脚去踏到一堆软软的物件，人跋倒，差一点仔倒落去水桶内，赶紧爬起来，目睭落落咧，斟酌看。娘的，是手机啊！原来倒伫涂骹的是因某秀姬，衫裤穿掉咧，头壳破一大坑，血啊深深啊流到规涂骹，惨死的情形真恐怖。
救人哦！救人哦！救人哦！厝边头尾啊，拢是做实的，真早就上眠床困，困到长落眠。3更半暝，听到那太低的叫声，拢精神爬起来，走过来看。是安怎？是安怎？是啥物代志啦？我无手机死去啊啦！手机啊死去啊！人伫倒位啊？会坑内底啦！头壳摸一工，流到规身都落啊！太安嘞！紧入来去看卖咧啦！乡邻较大胆的人，举电仔火入来下间仔看，拢讲手机是互人用刀仔破闹死的，一喙传一节，一时仔喊话，规个砖头焦叮当。无人代志啊啦，呾要安怎啦？李秀才，你先莫悲伤，这是命案，爱要紧处理。阿王啊，麻烦你行一撮官个，去通报人来验尸。阿狗啊，嘿，拜托你去通知手机因外家，叫因赶紧来处理后事。好。你什么人先摕草册啊，将手机的尸身砍的？现场保持原状，唔通去叮当着。俗语咧讲，好事唔出门，歹事传千里。水灯下规个砖头议论纷纷。这件代志，机关放咧仓库内底，大有文章咧。哈？安怎讲啊？你想看卖？是安怎？李秀才偷偷啊转来装印，无人拄着。伊一转来，因某就一刀枉死呢。有影就对啊。若毋是翁仔某冤家，毋着李秀才去福州考中的时阵，发生啥物代志，才会偷偷啊旋转来杀因某咧？有可能哦。手机的父母嘛有听到人咧风声，感觉代志有疑点，所以请人写诉状，一桩告到县衙。官衙抵到人命关天，随派车爷将李秀才掠去，即时开庭审查实情。李秀才，你可认罪？大人啊，冤枉啊！大人啊，冤枉啦！我无杀阮某啦，冤枉啦！大人啊！大人啊，阮查某囝歹命哦！自从嫁予迄个善家秀才吼，毋捌过着一天好日子啦。想袂到今仔日竟然会安尼来惨死，这件代志吼，甲因翁婿绝对脱离不了关系啦。请大人替阮查某囝伸冤咯！大人啊，我是冤枉的啦，我某毋是我杀的啦，冤枉啦，大人啊！大人啊，将李秀才拖落去拍30大板，看伊要认也是毋认。可怜李秀才文弱书生，三臂巴，干那几支骨头尔，未堪得受刑。刑一时啊，都认罪啊！我认啊，莫阁拍啦，我认罪啊啦！较早认罪咧，就毋免讨皮疼，纸甲笔摕来。安尼，官官举笔温墨水，准备要写判决文。这时阵，怪奇的代志来发生咯！官官头壳顶一只红头的虎神，嗡嗡叫，雄雄空中飞来，停伫咧官官手举的笔尾。
奇怪，这只狐神哪会赶袂走？县官摇笔尾，想要甲狐神赶走，较赶都毋走。吴大华只好用倒手去赶。迄只狐神虽然一时飞走，一时又搁昂昂叫飞转来，悠然笑点笔尾，一而再，再而三。县官一时精神，莫非这内面有云端？李秀才举头看到这款情形，头壳内熊熊浮现田里啊5字诗的最后2句：好神食笔尾，八斗藏三神。这敢毋是应验目睭前这件代志？青天大人啊，小民有话要向大人陈述啊！有话就是讲来。李秀才就一件一件将几工前安怎救田里。田里写4句5字诗予伊，前2句有灵验，救伊一命。将代志的经尾原原本本详细讲予县官听。庭上的众人哪亲像鸭听雷，一时戇神戇神。县官听了后，真正感觉怪奇。好神食笔尾，敢讲是咧讲眼前这件代志？县官佮斟酌来想正手笔尾迄只狐神，2支骹交叉，一粒光细细的红头摇来摇去，那亲像咧向伊唱落招呼，表示感谢之意。刷落来，嗡一声，向顶上的中指尾飞去，一时都飞无去了。古早舜经历山，象替犁田，鸟仔替口草，古册有记载。敢毋是咧讲咱人心若虔诚，会感动天地，助咱一臂之力呢？也结人自有天相。李秀才是故意的读册人，是毋是天公伯啊？你甲保庇呢？县官想起几工前有人来通报杜尊头做大水淹死人的代志，敢毋是咧应验田里5字诗的第1句“杜头不夜宿”？这田里话有影灵性，只是这八斗坑三神，莫非是咧指八斗的所在有姓坑的人？凶手可能是这个人。来人啊！赶紧去八斗探查，若有坑三神这个人，就甲抓来。是。果然无错，八斗迄个所在，竟然真正有一个姓康、名叫三神的人，是一个太猪的。捕快找到人，随用锁仔甲绑来关押。威武！大胆刁民，竟然
敢斩杀民妇，赶紧将其招来。唔是啦，人唔是我杀啦，冤枉啊，大人。来人啊！将手机的尸身扛入来，草草甲掀开。三神，你会认得伊是啥物人无？大人饶命！大人饶命！大人饶命！代志发展到这款的地步，康三神智觉无法度搁再暗藏咯，故不离中，只好将代志的来龙去脉讲出来。我是一个台猪的，时常担猪肉去水塘骹的庄头叫卖，秀基啊定定甲我买猪肉。康三神甲秀基两个人眉来眼去，日久生情，却来发生暧昧的代志。一届李秀才坐船去福州考驾，厝内空虚，康三神就趁这个机会，时常送猪肉来给秀基。暗头仔来，半暝啊代志办办的才转去，神不知鬼不觉，天知地知，通人唔知。迄天我走来要参秀基啊约会，太知影因翁雄雄回来，我眯伫个间仔按捺袂牢，心肝掠瘫痪，趁伊灌烧水入来的时，甲秀基参详。归去，甲李秀才杀掉。迄时天色暗迷蒙，双人约定由秀基仔讲水兄好咯，做暗号，听候李秀才入来要洗身躯的时，甲抬死。想袂到掠久走避，李秀才无细意车倒翻啊油灯，淋甲规身躯全灯啊油。雄雄想起田里讲的“有身不洗身”，赶紧衫裤穿倒转去，入去房间困。你要困先困啊！一桶烧水就互我洗。代志有变化，赶紧来通知三神呢。想袂到一间仔暗迷蒙，伊上门要入去一间仔的时。康三神一时心虚，紧张甲掠转入来是李秀才，对面一刀就甲抬落去。对方无喊到半声，就倒头栽，倒点涂骹。康三神骹踹手踹，头无屈，随趁暗烁烁的夜色，起骹拢拼转去爬倒。过阵间，天光才知影，抬唔着人，代志大条，后悔也袂赴啊！自安呢，案情明白啊。县官将康三神判死罪，也李秀才咧。啊，李秀才，你派包我出门，是要去福州赴考哟？无啦，功名利禄难得求，生死在天，无法度勉强。我已经看破啦。啊无，你是要去倒位啊？这个世间，人心遐尼险恶，无适合我这种单纯的读册人徛。要是出家食菜，较赢。阿弥陀佛，恁大家得保重。渡头不夜宿，有心不洗身。好心食必尾，八斗扛三神。
今仔日的台语文学广播剧《田里报恩》是由黄敬莲老师原作、家书编剧，剧中的人物李秀才、张志宏演出，秀姬也佫有秀姬的老母洪昭文演出，田里乡民过路人林秋霞演出，乡民过路人庄林的时代王团结演出，县官林瑞坤演出。康三神张家济演出，口碑罗家师演出。